我们这节课啊，把这个图讲完。什么图呢？万物类象图。首先呢，这个八卦代表八个方向。怎么就万物类象了呢？啊，它代表天地水火雷风山泽，啊，也就是乾兑离震巽坎艮坤。那么自然界只有这些东西啊，我们抬头是天，脚下是地。要么是山，要么是水。那即使是无形的一瞬间的，我们还能看到自然界比较大的现象，就是雷、风，就如此。无形的也算。还有一个火，热的时候它就会生火，在天上就是火，就是太阳。那泽，单列出来一个，因为地球上水很多，你可以说沼泽，你可以说这个湖泊。当然，在天上也有人把它比喻成云，这就是单独这一个泽。那我们说第二圈儿，这个自然界万物类象就无非就这些，那八个大的方向。说五行就是五等分。那八卦就是这样，64卦只不过再细一点，不离这些大象的，万事万物。从人来讲，乾一定是代表头，跟乾相对的就代表腹，所以说我们这个腹部，代表坤，女人，就要注意小肚子，这个器官。就很重要，那古代女子都带肚兜兜。练气，一般的我们普通人也是练到腹部而已。腹式呼吸、正呼吸、逆呼吸都在腹。那更厉害一点就到足。足呢，到大周天练太极，起始气、呼吸都可以用涌泉穴。在根本的一个位置，它的动的开始，一切的一阳始生。那跟这个震相对的这个就是足带动这个大腿动，就雷风相搏，这个风就代表大腿。那跟这个足还相对的是什么呢？这个代表开始。这个就代表结束，这个手啊，艮卦代表止。那么眼睛呢，代表火，心神所在，这个我们也好理解。水，耳朵，面相里面叫财天官。那么还有八种动物，这八个动物呢，跟我们生肖那个方向它是不太一样的，但是。整体来说，它有这种大象，乾象征着高大的这种马，天行健，善于奔跑。那坤呢，就温顺的牛，牛通常是温顺的，不温顺你就牵它鼻子。当然，你越阴的，比如说母牛，可能更温顺一点。那这个龙呢，反而不在乾，它在长子震的位置。那好动善动那么相对的这个鸡，其实很多鸡它是比较温顺的，就是这种特性，以此归类。还有一种野鸡，野鸡主要凸显在它的这个，毛，它五彩七彩，像火一样亮丽。那么羊呢，就对喜悦，代表口，我们喜悦，善于表达沟通，往往都是来自于口，当然祸也从口出啊，要注意了。这个阳，古人以阳为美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猪呢，就在这儿，水，所以是吃猪的时候，猪腰子它就比较，好，珍贵一点。那狗呢，就像看门的，这样，所以在这。